34岁日本女星野村佑香日前生下第2胎宝贝女儿，她也在返回家中后在个人部落格宣布喜讯。不过她也自曝，在生完小女儿后，跟老公及大女儿将胎盘用生姜及酱油调味后分食吃下肚，大女儿吃完还意犹未尽地说还想再吃，引发日本网友热议。野村佑香本月5日生下小女儿，返家后在部落格分享自己生下小女儿的喜讯，并表示第2胎跟第1胎一样都是在助产院所生，老公及大女儿在生产时都在一旁陪伴着。她透露，因为是在助产院生的，所以才能够吃自己的胎盘，更说其实早在生长女时，自己就已经吃过了，很开心还能够再吃到天然又 Q 弹的胎盘。虽然一旁的老公很惧怕，也还是吃下了。大女儿则是看到2人吃胎盘后，自己也要求想吃，吃完后大女儿还直说还想吃，但她应该不知道自己吃了什么。野村佑香自曝全家分食胎盘的文章一出，立刻引起日本网友热议，其中不少网友批评，质疑此举有卫生疑虑，小孩是否能吃胎盘等。目前野村佑香已将该篇文章删除。